这个女孩睡得正香，梦见自己成为了大明星，就被老师叫了起来。支支吾吾不知道回答什么，在同桌的提示下，她才回答出来：“女孩叫陈迷人，今年是大一，一个十足的学渣。”这时敲门进来一个迟到的男生，陈迷人看到她，赶紧钻到桌子下边，戴上了头套。原来他们在高中是男女朋友关系，陈迷人的不告而别让两个人分了手。如今上大学到了一个班，让男生有了知道真相的机会。 他叫中尉，一个勤俭持家的富二代。面对中尉的逼问，陈迷人只能说：“别着急，后面。”一溜烟就跑了。陈迷人认为冤家路窄，只能躲一天算一天。陈迷人想要参加恒昌祭内部订购会，他很担心自己混不进去，拿着不知道哪来的票手一直等，还好保安没看出来。进来之后一直在疯狂拍照，完全没注意身后还有一个人。 陈迷人说自己考大学的整个过程，原来他报了一个动漫设计专业，全校只招了这一个学生。学校安排就调剂到了工商管理专业。为了躲中尉，他只能换了一身衣服，戴上一个口罩，还是被他发现了。谁知中尉偷偷录下来了陈迷人在订购会上的视频，这如果让恒昌记的人知道了，以后想进去肯定没戏了。我是学校东门老张家的包子，没办法，陈迷人赶紧去买，到了楼下给打电话。中尉故意慢吞吞走下来，女孩钻进男更衣室。 找到前男友手机，他试了生日，篮球明星的生日都打不开，试了万能的四个八都打不开，用自己的生日却打开了。他的目的就是要删除对自己有威胁的视频。刚找到，中尉就出现了。那个视频我已经上传到云盘了，你别白费功夫。他们在高中时是甜蜜的情侣，中尉不知道为什么，陈迷人会不辞而别。回到宿舍后，他开始请教室友，毕竟他是校花，恋爱经验丰富。 那还能说，肯定是报复啊！陈迷人却认为，既然不愿意在一起，不如相忘于江湖。收到中尉的短信，明天上午10点，小树林见。他实在不想去，感觉和便秘差不多。但是为了视频不被爆出，就只能如约画海报。画画时遇到了一只流浪猫，陈迷人就为它馒头，可小猫根本不吃。最后中尉给他配上酱，他才吃了起来。回家之后，陈迷人突然想起中尉搬小猫时的情景，就来了灵感。 这边陈迷人的室友罗斯给男朋友送饭，上次太咸，这次他就没有放盐。可是男朋友仍然说太咸要去买水。其实这根本不是饭的问题，而是男人的口味变了。罗斯翻看了男人的手机，你看我手机了。罗斯认为情侣之间不应该有秘密，而男人却认为情侣之间也应该有自己的空间。看电影时，罗斯很伤心，因为他觉得男人就是不爱他了。罗斯不由自主哭了起来。这个男人很聪明。 抱着罗斯就吻了上去。这边中尉有陈迷人的把柄，不仅让他帮忙画海报，接着还让他做拉票方案。没办法，陈迷人只能开始策划。这时却来了亲戚，他翻箱倒柜找纸巾，却发现一个也没有了。他就觉得遇到中尉之后就一直在倒霉。在中世集团里，中尉和其组长一组，但所在的小组订购量一直倒数第一。订购量第一的确没什么值得我高兴的，反正我们总每年都是第一。看到于大卫嚣张跋扈的样子。 中尉就和他打赌，齐组长觉得有点不自量力，毕竟他们每年都第一。中尉突发奇想，给手办温补，让玩具变成一个鲜活的个体。陈迷人的方案，中尉觉得太低俗，到处去发小卡片，于是就给他一晚上时间，明天必须出新的方案。于是陈迷人突发奇想，大家都变成了大熊猫，班长也来到现场帮忙，但他并不知道这小白兔就是校花许喵喵。老孙，我听说你们宿舍的许喵喵从不染破烂头发。 其实是因为他是个秃头。啊！被扒了！小迷妹想和中尉合影，但是中尉根本不配合。陈迷人用起了激将法，说自己大腿还没吴大波胳膊粗，就劝中尉放弃。于是中小熊就上线了，吸引了一大批粉丝。在校园大使竞演现场，中尉粉丝特别多。陈迷人让朋友帮忙送去了一束菊花，中尉当场就晕倒了。被送进医院的中尉并无大碍，他告诉陈迷人：“视频我已经删除了。” 我们俩亲了，女孩不知道前男友花粉过敏，就送上了鲜花。中尉闻了以后，当场就晕倒了。室友告诉他，他这种富二代，身娇肉贵的，打个喷嚏都有可能动脑震荡。陈迷人更加自责了，他想起了大学后和中尉的一点一滴，不知怎么的，一个人来到了仓库，找到了中尉的宣传海报。他不明白自己为什么这么做，明明中尉已经删除了视频，本来可以两不相干。 却把照片搬回了自己宿舍。中尉以前每天来找陈迷人，他就觉得很烦。但是现在不找了，
陈迷人反而心里却不是滋味。中卫设计的自发热陪伴猫被公司批准了，但只给拨两万件的款。中卫决定一起去加工厂。到了加工厂，老板根本懒得搭理，中卫只能亮出身份。这位呢，是我们恒昌记的小钟总中卫。老板立即答应，肯定得做好。而在这时，却看到了陈迷人，就悄悄跟了上去。他处处碰壁，每个加工厂都觉得他的量太少。虽然接到了恒昌记的通知，但是却做不出来产品，急得团团转。中卫决定带他先吃饭，陈迷人心里很不舒服，就拼命喝起了酒。他想成为全世界最厉害的手办公司，如今却被拒之门外。喝多了就开始胡言乱语，中卫觉得丢人，就扛着他回了酒店。在路上，虽然陈迷人有点重，但是中卫一路背着回去。陈迷人看着帅帅的中卫，没忍住亲了一口。醉酒后的人死沉死沉的，拉着中卫也躺了下来。中卫抚摸着他的头发。第二天醒来，发现和中卫躺在一张床上，他惊呆了，想起昨天的事，真的是太丢人了。陈迷人打算起床，一大早中卫就陪着陈迷人来谈生产手办的事。这次有这个大网红，王老板不好多说什么，也答应陈迷人生产手办。陈迷人开心极了，他甚至去想象，如果恒昌记真的录用了，真的一夜爆红，退学手续怎么办？回到学校之后，陈迷人觉得中卫的能力太强了，瞬间也变成了他的小迷妹。经过团队的努力，陪伴猫终于上线了，而且销量排行第一。虽然是靠中卫的关系，但是厂长还是说，这是小钟总您能力过人，不负老钟总的希望。上课陈迷人要迟到了，而且是查课严格的高数课，他体育课总是爱偷懒，所以根本跑不动。这时中卫又出现了，虽然骑着自行车，但是后边却不能载人，陈迷人只能空欢喜一场。中卫只能先走，然后故意问老师问题，陈迷人才躲过一劫。数学课上这些符号单看陈迷人都能看懂，放在一起却跟天书一样。室友赵顾处处找茬，还说陈迷人是小偷，同学们都相信陈迷人不是这样的人。陈迷人，你敢发誓你没拿过我东西吗？陈迷人没有发誓，而是想回宿舍说女孩正在工作，突然来了亲戚，捂着肚子去找纸巾，却发现一个也没有了，就拿了室友的先用，打算改天买一包还给室友，却被他误会成了小偷。陈迷人也没法解释，毕竟这东西说出来有些令人羞耻。他们回到宿舍，陈迷人解释到当时情况紧急，打算买一包就换回去，谁知过几天就忘了。最后许喵喵让班长出去买，毕竟当时是他弄丢的。班长只能回去戴上帽子，武装好自己，走进超市随便拿了一包就赶紧走。谁知结账时却遇到了自己的同学，赶紧往里边塞东西挡住。许喵喵拿出东西一看，有一包气球。高家官，你竟然敢动我！班长永远都是冤大头，买回来还上一包，这件事以为就这样结束了，谁知赵顾又说，我手表呢？表？什么手表？陈迷人可真是冤枉，手表这事可真是不知道。这时接到保卫处的通知，手表被人捡到了，赵顾冤枉了陈迷人，当时就给他道歉，还给陈迷人买了东西，宿舍四个人就重归于好。到了晚上，两个人根本睡不着，陈迷人打算给中卫道歉，白天自己的态度实在太不好，不知道怎么组织语言，就把亲友群里的视频转给了他。人生就像一场戏，气出病来无人替，中卫气得浑身发抖。许喵喵和陈迷人一起参加啦啦队的面试，许喵喵迷之自信，认为自己一定可以选上，毕竟身材和气质都是上等，而教练却唯独看上了陈迷人。你是我们校啦啦队最缺的，这型身材啊！在陈迷人的要求下，才录取了许喵喵。女校花在楼道里看到男朋友和另一个女生动作亲密，他这两天是总来找我，但我们俩就是朋友。果然，男人都是披着羊皮的狼。这边比赛快要结束了，很多女生围着要给中卫送水，这让陈迷人压力很大。他觉得必须要送与众不同的，于是买了一桶超市最大的水，而且不够随时打电话送货上门。比赛结束之后，运动员都在比谁收到的水多，谁知中卫一瓶更比视频强。收到陈迷人的礼物，晚上抱着舍不得撒手。黄小月心里很不爽，因为网上到处都是喜欢中卫的，没有一个人喜欢自己。为了报复，就把自己穿了一周的袜子塞进了中卫的被子下边。大家回到宿舍，一阵清风徐来，赶紧喷一下空气清新剂。晚上许喵喵回到宿舍，她喝了很多酒，一个人哭得很伤心。从此她不上课，不参加训练。陈迷人去劝她，许喵喵是吃软不吃硬，很快就被哄好了，删除了师哥的微信。这边中卫设计的项目营业额总是上不去，他决定开一个实体店，让客户亲身体验，没有资金只能找亲爹。哎呀，
没办法，她只能找自己的小妈。丈夫回家以后，又是煮咖啡，又是捶背，放好了洗澡水。老公觉得很好奇，上周明明刚买了包，这又要做什么？捶了一会儿腿，就只能答应了投资。在楼下散心的许喵喵又看到师哥和别的女孩约会，赶紧钻进班长的怀里。女拉拉队员即将上场，可令人尴尬的是衣服拉链坏了，怎么拉都拉不上。幸运的是遇到了中尉，中尉小心翼翼的帮忙拉好。他们两个相约赛后在小树林见面。陈迷人作为拉拉队登场，中尉就像打了鸡血一样，三分球一个接一个，最后的绝杀球也是中尉命中的。比赛结束以后，渣男郑泽又想约许喵喵，而他早已看透了郑泽的人品，故意拉着鲍家博的手离开了。比赛结束以后，陈迷人左等右等，等不到中尉。中尉呢？中尉跟个美女走了呀。他根本不相信，出门以后却看到一个美女正给中尉收拾衣服，陈迷人才彻底相信了。而此时的中尉把小树林的事抛到了脑后，去忙自己实体店的事。看到商业中心的店面客流量多，而且采光好，听到价格却让人望而却步，最后选择了一个偏僻一点的。装修时中尉想要最高的标准，然后预算却不够，工人就罢工不干。加钱是不可能加的，但是我可以包你们的午晚餐。咱们是没钱，但恒昌记有钱。亲爹的便宜占的还是挺香的。照顾和男朋友的生活并不如人意，毕业找工作的压力让男朋友喘不过来气。在起跑线上他就已经输了，他想和照顾一起回老家，毕竟压力会小很多。但是照顾一心向往大城市的生活，他不可能回老家。男朋友说如果他们不一起回去，可能就要面临分手。那就分手。男孩很无奈，现实的生活没有给他任何喘息的机会，他却喝得大醉，不想和照顾分手。照顾一句话也不想多说，转身就离开了。到了晚上，中尉才想起小树林的事，而此刻的陈迷人正失声痛哭，他觉得自己失恋了。回到宿舍，拿起中尉的海报丢到了垃圾桶。中尉发现最近陈迷人不对劲，最近总是躲着自己，快要考试了，听到同学说陈迷人高数总是倒数第一，于是中尉就把自己的笔记本给了他，随手就给了黄小月。看到笔记的黄小月像是有了答案一样，考了班级前十名。于是中尉心里很不爽，到施工现场处处发脾气。晚上同学们一块去唱歌，中尉来的最晚，就是要挨着陈迷人坐。中尉故意点了一首单身狗之歌，中尉不停地喂陈迷人吃草莓。陈迷人也知道上次那个女生不是中尉的女朋友，两个人重归于好。第二天陈迷人去恒昌记面试，对于他的设计面试官非常满意，但是他们一看陈迷人的专业不是设计专业，直接被淘汰。他觉得天都要塌了，进入恒昌记成为一名优秀的手办设计师是他毕生的梦想。还好遇到了这个男人，得知陈迷人面试失败，又看了看他设计的产品。你被录取了，下周一过来报道吧。陈迷人很开心，决定请中尉喝奶茶。听说面试通过了，中尉直接点了一个超大杯奶茶。晚餐时妈妈准备了泰国菜，非让父子两个换上衣服才吃饭，老夫老妻却在秀恩爱，让中尉瞬间没有了食欲。回家的陈迷人也开始好好学习，他觉得中尉这么优秀，自己也一定要努力，一定要战胜高数。看到中尉连20块钱都舍不得花，喝奶茶自己也点小杯，甚至到工地搬砖，这一切都说通了。中尉根本不是富二代，心疼中尉丢给了他100块钱。回家之后开始给妈妈献殷勤，目的就是想涨生活费，主要还能接济一下中尉。一个月2000生活费都不够，妈妈就猜到女儿谈恋爱了。妈妈是铁公鸡，可是一毛不拔，爸爸心疼女儿，妈妈一拍腿涨了200块，父女俩都觉得少，但是没办法，就只能把心思转移到爸爸身上。爸爸倾尽所有把自己的私房钱给了女儿，谁知陈迷人连零钱都没给爸爸留。中尉忙了一晚上，准备回学校上课，就把打扫卫生的活丢给了助理，谁知他刚走，助理就躺下睡着了。陈迷人犯了愁，他觉得昨天不应该给中尉钱，给人的感觉像是施舍，但是中尉并没有计较，甚至还拿着钱买了矿泉水，所以见到中尉就让他还钱。这个女大学生想方设法进男宿舍，一看楼层有点高，翻窗户的念头打消了，门口有宿管老师，走正门也不可能，于是戴上口罩和帽子走到门口，假装是男生，故意和男生说话，就混了进去。走到宿舍门口，在门上找到了钥匙，一进门惊呆了，气味让人窒息。她认真地帮男朋友收拾着东西，凳子坏了，拿起工具开始修，从床底翻出了中尉的臭袜子，也帮忙洗了。整个宿舍焕然一新，收拾好之后，陈迷人武装好，悄悄离开了。室友们回来很惊讶，都认为田螺姑娘来过宿舍。新店开业以后，
经过实体店的宣传，自发热陪伴猫效果很好。陈迷人没过一周都会帮忙打扫卫生。正整理时，听到外边有敲门声。开门，检查。他没有地方钻，赶紧躲在了窗户外面。老师认为这个宿舍就是文明宿舍。哎，你们看啊，墙上挂个人啊。哎，还真是。我难道不知道来干嘛啊？纷纷围了过来。女同学趴在男生宿舍上是要受处罚的。他是来找谁的？我为黄小月而来。不过每次背锅的都是黄小月，黄小月也配合起了演出，但没想到中尉很不高兴。黄小月也知道了，原来陈迷人真的喜欢中尉。室友告诉他被学校通报批评，他很委屈，伤心地哭了起来。室友们这才知道中尉和陈迷人高中就是恋爱关系。回到公司，看到员工在谈恋爱。谈恋爱就光明正大的谈，偷偷摸摸的算什么？富二代和女朋友一起充饭卡，钱不够就打算充50，谁知是100起充，没办法，他只能拿出钱包里所有钢镚凑够了100块钱。这张有破损，用不了。陈迷人忍不了，直接拿出100块拍了出来。吃饭时，陈迷人非常懂事，就要了餐厅最便宜的饭。就这样，中尉校草是假富二代的消息传开了，出行除了自行车就是坐公交，假期不辞辛苦到工地搬砖，甚至还传出被上流社会贵妇包养。吃饭时，其他同学在背后讨论。劳动可耻吗？靠自己的双手挣钱有问题吗？没有钱的中尉过不下去，只能找妈妈要。知道儿子谈恋爱了，就看了看陈迷人的照片。妈妈问中尉他们谁更漂亮，为了能要到钱，只能夸妈妈长得好看。然而这一切都被黄小月拍了下来。下课后，他就找陈迷人说昨天的事。照顾和师哥分手以后，又认识了一个老外，两个人聊得很投机，这可能是下一个可以帮助自己的人。陈迷人每次都会帮中尉洗衣服，亲自用搓衣板手洗。他们两个的衣服是一样的香味。班长上课时总是偷偷摸许喵喵的头发，被发现了，校花上去就是一巴掌。方茂和别的女孩看电影，被罗斯发现了，室友很配合，及时出现救了场。渣男还想倒打一耙，说根本没有自己的空间。周末陈迷人带着中尉穷游，公园很偏僻，而且还是免费的。走到野生动物保护区，却只有一只小猫。吃饭时陈迷人订了烛光晚餐，陈迷人鞋脏了，中尉也帮忙擦干净。谁知烛光晚餐就是路边的麻辣烫。吃完饭以后没有公交车了，中尉打起了歪主意。小情侣外出旅游，晚上没有赶上最后一班公交，男孩起了歪心思，想去酒店住一晚。谁知女孩早已经做好了准备。不用，你看我找到了什么。当当当当，中尉的计划泡汤了。而且骑车回去需要5个小时的路程，中尉骑的车座椅有点硬，顶着屁股疼。中尉发现原来在网络上传谣言的就是黄小月。黄小月他也没想到中尉会这么火，发出去浏览量就特别高。他这么做其实就是为了流量，能如愿成为八卦协会的会长。中尉怀疑黄小月喜欢陈迷人。放心啦，我喜欢谁都不会喜欢陈迷人的。上课时听同学说中尉就是恒昌记的小钟总，他觉得自己被骗了，昨天去旅游连车都舍不得打，骑个破自行车骑了好几个小时。他准备宰中尉一顿，先坐豪华游艇米其林吃一顿。晚上回到宿舍根本睡不着，一下子成了富家少奶奶，开始刷朋友圈哪个地方好玩。陈迷人兴奋地闹出了动静，室友们不愿意，纷纷指责他。他们商量着换情侣头像。上课时两个人总是坐同一个座位，黄小月说中尉的坏话也被陈迷人打了回去。在公司里，陈迷人处处躲着中尉，因为他知道于大卫和他是死对友，得罪了于大卫自己肯定没好果子吃。班长给许喵喵买吃的，每一样都是他爱吃的，原来自己的习惯班长都知道。许喵喵告诉陈迷人谈恋爱不能上赶着，时不时要学会高冷，这样爱情才会维持的长久。就这样，不管中尉发什么他都回复字，这让中尉感觉很奇怪。女孩放假回到家，爸妈做了一桌子菜，都是给弟弟准备的，她瞬间没了胃口。男朋友是研究生毕业，在大城市找工作处处碰壁，她打算和照顾去老家生活，可是照顾对她根本不是爱情，只是她考研的跳板，如今自己已经考上了研究生。我是不会回老家的。现在的照顾一心想要出国留学，就认识了这个国外的男孩。I have to go back to America to deal with some trouble, so I may not go to law school for a long time. 有空的时候，两个人会经常视频聊天。赵顾觉得自己的机会可能来了。他第一次穿上艳丽的裙子，室友们看到后很惊讶。和国际友人约会时，他总是不停地接电话，听到是和妈妈时，看了一下时间，赵顾就觉得很不对劲儿。徐喵喵参加了冬奥会竞选大使，
每天晚上都直播拉票，但一直都是第二名，在最后一天只能拿出了自己的杀手锏。看到许喵喵没了动静，班长赶紧跳了下去，谁知道正在练憋气，直播间就被封了。没办法，班长只能上线让自己的粉丝拉票，最后许喵喵也如愿选上了冬奥会大使，于是就打算请班长吃饭，这让他非常激动，纠结明天穿哪一件衣服。妈妈到公司给爸爸送饭，谁知爸爸开会不在办公室，只能叫中尉。这菜品明显是爸爸的口味，但是吃好吃的哪能忘了陈迷人，就叫来了和妈妈一起吃。于大卫知道了陈迷人和中尉的关系，就处处为难陈迷人，稿子退回了一次又一次，但是打不死的小强依然坚持着。女孩约男朋友爬山，男朋友嫌太累，无意间却看到和别的女孩外出旅游，她很生气，她想起自己曾经背着这个男孩买的20几块钱的包，那时他们很幸福。男人觉得这就是无理取闹，反而让女朋友给这个女孩道歉，还好刚才他们的所作所为被同学看到了，当场被指证，同学们都围了过来，看着马上要打起来。他们人少，照顾就请来了陈迷人这一帮人。罗斯，你到底想把事情闹多大？陈迷人急中生智，想用更文明的方式解决，只能让中尉顶包，而且还答应如果凯旋回来必当有所表示。没多久陈迷人便接到胜利的消息，陈迷人想要奖励中尉一个吻，谁知抱住的却是一个出门打扫卫生的阿姨，但是她非常不好意思，只能闭上眼睛。姑娘，我就是出来透个气，不至于吧？场面一度非常尴尬。班长一直暗恋许喵喵，一直在自己更新的小说内容中提醒她，但许喵喵并不知道她就是作者。她想找个机会跟许喵喵表白，在送菜却不小心把汤洒在了许喵喵头上。我不是故意的。表白又失败了。中尉和陈迷人准备返程，中尉一个劲要表示陈迷人一直夸你真棒，可这并不是中尉想要的。无奈中尉个头实在太高了，陈迷人急得团团转，还好男朋友力气大。窃窃私语之后，中尉非常开心，工作时一直想着甜蜜的事。但好景不长，中尉接到了这样一个电话。我是陶佳尔。听到这个女孩的声音，他慌了神，匆忙隐藏好自己，拉着女孩离开了。陈迷人想和中尉分享自己的快乐，可是一下课中尉就帮忙离开了，而且每天都是早出晚归，中尉支支吾吾，找个理由蒙混了过去。陈迷人也并没有发觉，他们约会时身后总是有一个身影。直到这天，陈迷人设计的稿入选了，就打算请中尉吃饭。而在拍照片时，发现中尉的手机收到了一个女孩的信息，没错，就是曹尖，高中时就是他打断了自己和中尉的爱情，这是他永远的痛。于是他跟父母提出了转学的请求，就这样两个人才分开了。而现在曹尖的出现让他魂不守舍，上课时根本听不进去，下课上洗手间不小心冲进了男厕所，男同学要他负责，还好中尉及时赶到，戒酒了陈迷人。下课面对中尉的邀请，陈迷人找理由拒绝。在校园里走个路，陈迷人不敢露脸，害怕遇到曹尖。在公司里，中尉的设计也出现了问题，助理提出先保证产量再去说质量，而中尉却不同意，他认为质量永远是第一位的，必须先保证质量。设计师也受不了中尉的要求，去了其他组。男孩想要和暗恋多年的女孩邂逅，在图书馆终于有了机会，他透过书架看着女神，心里很激动。场面一度很尴尬，原来是班里的龅牙。于是又有了第二个方案，霸道不羁款，拿出一个篮球投向了女孩，然后趾高气昂。他本以为少女心会投入怀抱，谁知是不如人意。第三款是小清新，一路走着喷着香水，果然这一款许喵喵有些动心。于是班长连上课都穿起了西装，事出反常必有妖，同学们纷纷议论，他们把目光投向了许喵喵。许喵喵很不好意思。这边中尉也有了新情况，昨天晚上一夜未归，黄小月打起了小报告，但是陈迷人对中尉充满了信任，觉得肯定是在公司加班。尴尬的是中尉和别的女孩约会的门票掉了出来，陈迷人很好奇，但并没有多说什么。陈迷人订了电影票，想约中尉看电影，可是中尉一直说忙，在路上却遇到了其他同学，说在电影院遇到了中尉。陈迷人慌了神，她赶紧跑到电影院，但是又犹豫了，或许是对中尉的信任，也或许是害怕面对这一切。而中尉这边看完电影，又陪曹佳尔吃起了情侣蛋糕，出于关心，陈迷人给中尉打了电话。是陈迷人吗？我是曹佳尔。陈迷人彻底失望了，这个曹佳尔是他心里永远的痛。他一个人去了电影院，看起了电影，
他想着最近和中尉发生的事，原来男人没有一个好东西，哭得很伤心。国庆节放假，同学们都和男朋友约会，宿舍里只有陈迷人一个人。中尉发来信息，他觉得这段感情到这是时候结束了，我们分手吧。女孩第一次去男朋友家里，显得格外激动。今天是未来婆婆的生日，一上来婆婆就给上了一课，一直夸罗斯懂事。阿姨今天认你当干女儿。女孩渴望男朋友能替自己说句话，可是妈宝男一句话也不敢说，女孩只能表达自己的看法。从小到大，算命先生说我命硬克父母，我怕克着你。说完喝了一杯酒就离开了。男朋友追了出来，要罗斯给妈妈道歉，罗斯离开了，而且打算和这个所谓的男朋友分手。她一个人很伤心，看着别的情侣甜甜蜜蜜，自己就更伤心了。三个人都失恋了，许喵喵过得也并不快乐。方茂这个渣男是从一而终的渣，不像这个鲍家国，这让许喵喵很难受。前一段班长每天在自己眼前晃来晃去，这几天却对自己爱答不理，这让许喵喵也很难受。陈迷人也和中尉分了手，曹嘉尔的出现让陈迷人彻底慌了神，因为当初能和男神中尉在一起，就是因为中尉把自己当成了曹家额尔，他们一起都删了男朋友的微信，只有许喵喵舍不得删，而且要打算倒追鲍家国。照顾的变化越来越大，先是考第一任男朋友考了研，又考第二任男朋友出了国，分手之后一点也不伤心。就这样又认识了一个外国人，前男友的教授。没想到刚过一个寒假，开学之后罗斯就和男朋友和好了，而且还主动道了歉。中尉把包和箱子还给了陈迷人，一句话也没有说，转身就离开了。女孩和男朋友吵架，却遇到了一个男孩，他拿过来一个冰淇淋。这一幕刚好被中尉看到，看着陈迷人一口一口吃着冰淇淋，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回到公司又被领导穿了小鞋，以设计方案太差为由把陈迷人开除了。他抱着自己的东西离开了恒昌记，这是他梦开始的地方。上课陈迷人迟到了，但是这一次中尉并没有给他打掩护。谢老师。陈迷人。秦迪约陈迷人看电影，他毫不犹豫同意了。听说秦迪秦梦轩也是篮球队主力，就约着一起打比赛。但是对方的拉拉队很给力，更离谱的是领舞的竟然是曹嘉尔。没有气势，上半场处处落下风，比分一直很落后。许喵喵觉得不蒸馒头争口气，就召集了自己的拉拉队，换了衣服就登场。看着陈迷人给自己加油，中尉瞬间有如神助，三分频频命中，并且在最后时刻直接绝杀了比赛。结束以后，中尉想找陈迷人说清楚，可是越解释越说不清楚。中尉觉得很委屈，高中时陈迷人见到了曹嘉尔一声不吭就离开了，他满足曹嘉尔这么多无理的要求，其实就怕陈迷人见到曹嘉尔提出分手。你跟别的女生吃饭看电影约会故地重游，竟然还是为了我了。班长要参加比赛，许喵喵带着水就去加油。看着是乒乓球而不是篮球，许喵喵明显有些失望。曹嘉尔也是个心机女，私底下找到陈迷人。陈迷人，你都霸占中尉那么久了，该还给我了吧。女朋友跟自己冷战已经半年没有说话，为了自己的爱情，男孩只能约了他的室友。中尉跟他们解释自己和曹嘉尔什么都没有，这一切都是误会，和他约会只是因为害怕陈迷人知道，早日把他打发回国。室友三个人半信半疑，最后投票决定一致相信中尉，毕竟越帅的男人越专情。于是有了室友们的支持，中尉的工作似乎好开展了一些。在图书馆，中尉故意和陈迷人套近乎，还故意和他坐在一起，陈迷人故意用书挡住，也被中尉推开。即使情敌来了，中尉也毫不退让。汉海大学开放日到了，陈迷人爸妈也如约参加，妈妈没出过远门，觉得学校到处都是景点，看到优秀学生中尉发言，陈迷人爸妈看着是真喜欢。中尉也赶紧过去打招呼，还一起吃午饭。听说中尉成绩好，爸妈赶紧撮合，想让女儿和中尉多接触接触。但这一切都被曹嘉尔打乱了，中尉拉着曹嘉尔出了门，想要告诫他远离自己。看到陈迷人爸妈出门了，曹嘉尔就故意往他身上趴，这让陈迷人更加生气，觉得中尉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渣男。曹嘉尔并没有放弃，故意把小猫弄伤给中尉打电话，中尉看到受伤的小猫起了怜悯之心，帮忙去治疗。可是刚出门又遇到了陈迷人，看到中尉和曹嘉尔在一起，陈迷人更加无言以对。弟弟上初中，爸爸不商量就把女孩的房间扛了出来，给弟弟当书房用。反正啊，你这一年当中也回不来几次啊。那我的书呢？听到书被卖了，照顾情绪有些激动，正在读研究生的他把书当作宝贝，直接被爸爸给卖了。而且今天是自己的生日，
没有等来父亲的一句生日快乐，更别说是礼物。回到宿舍，面对室友们的礼物，她并没有惊喜，因为男朋友并没有来庆生。陈明仁告知她，这个外国男朋友不靠谱，他对待感情很随便，很轻浮。是的，其实这一切照顾都知道，他和别人不一样，别人都有一个爱自己的父母，可以提供很好的经济条件，但是照顾一切都必须靠自己，哪怕是自己上大学的学费和生活。他深深地记得小时候自己过生日，蜡烛都被弟弟吹，他不配有生日愿望，他必须坚强地活着，把蛋糕摔在地上出门了。室友们追了出来，拿出了生日蛋糕。赵谷收到了室友们的礼物，这是从小到大最有意义的生日。他跟室友们解释，他觉得自己选的没有错，他们变成了一个完美的大家庭。班长一身粉红色西装，摆好了蜡烛，他决定向许喵喵求婚。他想象着和许喵喵的美好就定格在这一刻。许喵喵收到了花，特别开心，倒追鲍家国以来第一次收到礼物，直到陈明仁跑了过来。许喵喵，我告诉你一个天大的好消息，鲍家国就是笼中鸟。许喵喵这才明白过来，大名鼎鼎的笼中鸟就是自己喜欢的男孩。他回忆着以前的往事，终于明白小时候为什么和自己的生活这么相似。他彻底失望，原来自己就只是空中鸟的一个角色，他为了找灵感竟然会这么不择手段。这个男人真奇怪，洗了冷水澡对着空调使劲吹，他的目的就是赶紧生病以博得女朋友的怜悯之心。自从曹嘉尔搅局之后，陈迷人和自己一直处于冷战，但是看着中尉感冒，陈迷人看着人漠不关心。这边听说罗斯男朋友有了新欢，室友四人齐上阵要抓现行，中尉可不能放弃这个好机会，这个富二代却当起了司机。四个人一上楼就看到了小三，男人慌了神，罗斯还是控制住自己脾气。光茂宿舍舍友平时打游戏太闹了，他就一直想搬出来住，正好我已经他的舍友搬出去了，所以方茂就搬过来了。他赶紧把自己准备的礼物送给方茂，是一口锅，因为他和方茂约好窗帘必须是蓝色的，还要有一个鱼缸，搬家第一天要吃一顿爱的火锅。看到房间里准备的火锅食材，他彻底伤心了，这完全违背了他们两个人当初的诺言。我们分手。许喵喵特别给力，直接把厨房砸了个稀巴烂。大家都在劝伤心的罗斯，许喵喵想起刚才扔的那一盘羊肉卷，特别心疼。回去之后遇到了班长鲍家国。鲍家国，说停更就停更，只挖坑不填坑，有没有责任心啊你？看到笼中鸟的小说更新了，许喵喵特别兴奋，他找到鲍家国，决心把自己的全部想法告诉他，但是反应迟钝的鲍家国并不理解他的心愿。气得许喵喵转身就要走，他才喝一口酒壮壮胆子，大声说，我喜欢你。或许这样不爱说话的男孩都会被女孩珍惜吧。两个人终于修成了正果。这边中尉接到了陈迷人的电话，突然他大喊一声，传了校园工地坍塌的消息。中尉赶紧冲了过去，看到陈迷人的鞋子，他彻底慌了神。即将出国留学的女孩吓坏了妈妈，因为这肯定是一笔不小的开支。听到照顾说钱的事已经解决，妈妈立刻又开始支持，你最好能找个英国人结婚，这样你就能留在英国，这将来你弟弟也可以到英国去读书呀。照顾彻底累了，从小自己就像交话费送的，爸妈所有的心思都在弟弟身上。虽然室友们都不支持照顾的决定，毕竟这个男朋友不仅年龄大，是个彻头彻尾的渣男，未吃他人苦，莫劝他人善，他们只能支持照顾。这边中卫正和陈迷人打电话，听到他一声惊呼立刻慌了神，赶紧赶到施工现场，看到露出来陈迷人的鞋子，中卫发了疯一样，看到了是一个模特，原来是虚惊一场。这一切都被陈迷人看到了，他也终于明白这个男孩这么爱自己。两个人经历了分分合合，终于又重新在一起，翘起脚尖用力去爱。和罗斯分手以后，方茂过得并不幸福，洗衣机坏了，小三让方茂帮忙洗内衣，因为就剩这一套内衣了，干了才能穿。可方茂正在忙工作，以前这些事都是罗斯做的，面对撒娇的小三，方茂一把推开，两个人吵得不可开交。这时方茂才想起了罗斯的好，也被小三赶了出来。无家可归的方茂论文也被导师反攻，毕竟小三是导师的女儿，就这样得了焦虑症。没办法，方茂的妈妈只能找上门来请求罗斯帮忙照顾儿子，此时也只有罗斯能救儿子的命。罗斯不计前嫌，还是毅然决然去照顾方茂。方茂看到罗斯，紧紧地把他抱在怀里。这个男孩从小什么都要争第一，但是理论和实践是有差距的，他所带的团队面临分崩离析。中尉这才觉得父亲说的是对的，他给团队所有人道歉，大家纷纷决定下边一定好好干。可是设计师的面试让他头疼不已，没有一个自己满意的。这时陈迷人主动找上门来，这个完美的团队就形成了。
陈明仁的观点跟大家产生了共鸣，大家共同努力设计出了陪伴猫系统。看到陈明仁每次忙到半夜，中尉也是心疼不已。方案通过以后，大家就开始忙着布置发布现场，人数不够，室友们带着家属都来了。许喵喵抱着气球就吹，没注意到原来有气筒。发布会现场，他们两个也不忘秀恩爱，产品大卖，经销商一下子订了几十万件，大家都很开心。但是高兴之余，他们并不知道陪伴猫太过于依赖销售环境，所以经销商出现了大量退货。中尉上了愁，陈迷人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，所以请许喵喵直播卖货，但是效果依然不理想。陈迷人就大胆提出了虚拟产品，构建网购氛围，效果很好，线上沉浸式购物很快被大众接受，最后一举拿下了年度销冠。罗斯每天陪方茂一起生活，很快方茂身体完全恢复了，他觉得是时候离开了，方茂追了出来，他们都开始了自己新的生活。照顾决定不再出国，就在国内好好生活。钢铁直女许喵喵和班长在一起很幸福，上得厅堂下得厨房，生活技能样样精通的罗斯也重新做回了自己。就这样，这个十分坚持梦想有点小才华的女孩，她的故事就结束了。